好漂亮的贝壳滩！今天再给大家捡点石头，你们要的太多了，哎呀，我根本送不过来嘛，我尽力去捡吧。这还有芦苇呢，来个一尾渡江，biu biu biu。这石头不知道从哪运过来的，真神奇啊！看这质地，哎呦，有空拿锤子给大家敲碎一个，太阳的。有空拿石头拿锤子给大家敲碎一个啊。质地。哇哦，哇哦，这也太美了，这呀！我要送给心上人。哦，这鸡齿螺都变异了，哎，好漂亮啊！哼，收下这个吧，哎，好神奇哦！青红色的烟雨，我们在哪里？哦，这是啥石头啊？这是为啥？哇哦！青红色的烟雨，我们在哪里？收石头挣钱吗？大家知道挣不挣钱啊？这东西，我也想干这买卖。小紫，暂且称它为小紫吧。我也想干这买卖。这个收石头挣钱还是不挣钱呢？小粉。小绿又来了，小绿来家里做客了。哦，小红，小红，又是小绿，好多的呀！哎，一会儿就一把。生活就像一把无情可刀，改变了很多人。看这个，太漂亮了，太光滑了，摸起来真舒服。嘿，非常完美，收下了。哎，这嘎了吗？这是壳子，一听这声音就是壳子，大家得会听。这边看不见，不戴眼镜看不见了。哇，这好漂亮啊！哇哦哇哦！你看这一块，太美了，这一块细针石头啊！给大伙看收获的吧，咱走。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，我要回去了啊，拜拜。